孤，孤字共9筆。第一不橫，第二不豎，第三不豎，第四不橫接，第五不橫，第六不撇，第七不橫，第八不撇，第九不捺。左右列球。故的字義，意外的事情，事故。變故，故障。原因，緣故。緣故。有心，全心，故意。故殺，有意謀殺。明知故犯。老，舊，過去的，原來的，故事，舊事，成例，別有連貫性的比較完整的事情，比較適合於口頭講述，是讀輕聲。故人，故鄉，故土，故鄉，故園，故鄉，故居，故國，故鄉，亦指祖國。故紙堆，泛指舊而多的文籍。革故鼎新，革，除去，鼎，更新，破除舊的，建立新的。故報字鋒，故報，原來的報紙，鋒，限制，如安於現狀，不求進取。亦作故報字鋒。朋友，友情，親故。沾親帶故。死亡，指人，故去。病故。所以，因此，故此。故而。古同故，反義。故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名詞。原因，根由。喻，託故，無緣無故，不知何故。左傳，引公元年，公與之故，且告之悔。意外的事情，事件。遇，變故，事故，家庭多故。左傳，超公25年，超百萬家故，進隊。進，道遇，住，孤，是也。好友，舊識。遇，沾親帶故，一見如故。隨書，卷70，禮物傳，乃散家產，親故。過去的事物。遇，穩固之身。民選，班超，東征賦，遂去故而就身兮，致兩而懷悲。動詞。死亡。遇，病故，身故，已故，父母早故。形容詞。原來的，以前的。遇，故鄉，故國，故交。楚辭。宋玉，朝雲，雲兮歸來，返故居些。唐，王維春中田園作詩，歸燕息故巢，舊人看新歷。死去的。遇，辜總統。副詞。本來，從前。左傳，超公13年，又奪成賢阜而使為交尹，萬成賢故是蔡公。荀子，性惡，凡禮義者，
是生於聖人之藝，非故生於人之聖也。有二，全甚。如明知故犯，故弄玄虛。南朝宋劉義慶細說新語，正是我今故與臨公來相看，望卿擺撥常物，應對玄言。玄，無名氏陳州米。第一節，他也故為了皇孫命，都是些吃蒼蠅的鼠好，集血的蒼蠅。仍舊依然。史記卷4周本紀褒此不好笑，幽王欲其笑萬方，故不笑。唐杜甫絕句萬興九首之三，蜀之茅齋絕低少，江上煙子故來頻。練詞。因此，所以。論語先進，求也退，故進之；由也兼人，故退之。史記卷15第本紀，如聘論詞，擇其言有雅者，故擢為本紀書首。